没有那个命，这个地位得不到啊。我早年没修复之前，朋友当中有一个军官少将，我认识他不熟。那一年他升官了，升中将了，命令还没发布，总统批准了，大概有些人把这个事情告诉他了，命令还没发下来，很高兴啊，请到朋友家里来庆贺啊，就在桌上喝酒的时候就死在桌上，高兴死了，高兴也能死人啊，气会气死人啊，高兴也能死了啊。所以别的朋友说他没有那两颗心的命啊，你看看两颗心来了就把他压死了，真的一点都不假。他要是没有这个事升官，他不就没有这个事情，他情绪一切都正常，一高兴你看看人命就送掉了，真的是一生皆是命，半点不由人呐！命里头没有财，你得到财灾祸就来了，不是害病就是横祸。我们今天讲是意外的灾难，你预想不到的。不正当手段带来财富，你还能平安的享受，那说明说你命里有。你命天没有的时候决定得不到。那命里有，何必用非法手段去取得呢？你不用非法手段，到时候就来了吗？一样来吗？何必呢？所以人要懂得这些道理。不会呀，为非作歹，规规矩矩的做人。你的财越积越厚。如果真的想发财，不是。有多少除留一点家用之外全拿去布施，越施越多。中国大陆人供财神供谁？供范蠡耶。我在南方在台湾这个人年数时间比较多，他们供财神供关公，我们感觉到纳闷，关公与发财有什么关系关公代表忠义，他对刘备的忠那个义气曹操对他的那么好，他都没有动心跟刘备同甘苦共患难这个不容易名利财色完全不动心，他表这个真正发财范蠡是正确的这是在春秋时代吴国跟越国吴王夫差打败了越国，
越王投降了，不甘心啊，范蠡跟文种帮助他。20年之后复国，啊，灭了吴国。啊，范蠡知道勾践这个人，这个人可以共患难，不能共富贵，所以他把这个事情告诉文种，文种不相信。你看，文种被刺自杀。啊，他带着西施走了，改名换姓去做生意。啊，改名叫陶朱公，陶朱公就是范蠡。啊，做小买卖做起，做了几年发大财。啊，发财中散财，救济些苦难。啊，统统散光了，再从小生意做起，做了2年又发了，就三聚三散。这命里有财啊，越失越多，越多越失啊！啊，这个是财神啊，很有道理啊，他真的叫你发财啊。这个人真聪明，真有智慧。啊，帮助越王，知道越王之为人。你看，功臣之后也不告假，偷偷就溜掉了。啊，找都找不到他。啊，这聪明到极处，明哲保身呢。啊，这发财之道这么来的。啊，财不是。越失越多，越多越失。啊，发布施得聪明智慧，无微不施得健康长寿。啊，无微不施义务照顾一些老弱残废。啊，这些人非常可怜，你也爱心去照顾他。去安慰他，去帮助他们，这个国报的健康长寿。啊，人想要得到这三种，要懂得道理，要懂得方法，要明了其中的因果。你依照这个方法去做，去修，你准得到。不必求，努力去做，只问耕耘，不问收获，到时候自然来了。啊，这是佛菩萨教我们的，是古圣先贤教导我们的。阿弥陀佛，阿弥陀佛。